追上来。对，小破这一棒左边方向的高飞球又出去了。小破刘福豪连两打席红不让啊！在这个半局，兄弟相对换上来的投手王进立，马上就被刘福豪打出了一支红不让。小破个人球季今年的第五号了。网友恰恰哈专美移情。嗯哼。